你的处分下来了，会跟你一辈子，你什么都干不了了。明天别让我看见你。不能吧？我们不会录用你的，因为我们这里查到你在4年前玩了吸我黑板。这边我们没办法给你补办证件，因为我们这边查到初中的时候你上课喝水。应聘啊？那过来呗。啊？玩过我吸黑板啊？那别来了，那要不了。这边没办法给你出票啊，因为我们这边查到你高中的时候早读趴桌睡觉。你好，这边您贷款过不了，因为我们这边查到你小学的时候有一天没有戴红领巾。